慈禧出殡那天，走到半路，棺材里突然传出咚咚的响声，所有杠夫吓得大喊：“慈禧太后诈尸了！”领头的太监赶紧解释：“别慌，是里面的宝贝在滚动。慈禧的棺材里到底有什么？光陪葬品就超过500件，总价值5000万两白银，妥妥就是一座移动的金库。”更夸张的是，为了抬这口棺材，清廷动员了整整7920个壮汉。因为棺材外面还罩着一层巨型棺罩，上面镶满珠宝，像一座移动的小房子，非常沉重。每走10里路，128个杠夫就累得扛不住，必须换人。于是7920人被分成60班，像接力赛一样轮番上阵。从北京到清东陵120公里的路，正常人走2天就到，他们却走了整整5天。沿途的老百姓看着这浩浩荡荡的队伍，都在议论太后这是把大清的国运一起带走了。3年后，清朝就灭亡了。